给大家测试一样，前2天刚刚淘来的宝贝，也就是这2个小东西，非常的小，也就是无线麦克风，可以实现相机、手机的远距离录音。据卖家描述，可以长达20米的远距离收音，是非常的不错。我买的是3.5毫米耳机接口的，因为我这个相机是耳机接口，当时是买了一个转接线，这个转接线是花了230，这个小设备是花了39块钱。网上有一些品牌的可能要几百块。它这个收音效果应该也还不错，一会儿就实际的测试一下。插到上方就是这样的一个效果，然后开机，单击一下，开机之后是红绿交替闪烁。倘若把这个打开，会自动对频。今天是刚干完活，所以手有一点脏，不要介意。开机，对频很快的，基本上开机就可以实现对频。灯保持常亮，然后就可以实现录音。相机只要开机就可以远距离录音。现在我就把视频画面切换到这个 GoPro 远距离录音，看看一个什么效果。好，现在就给大家实际的测试它的一个收音效果。现在我距离相机的位置有3米多，这个麦克风是挂在我的胸前，当然也可以挂到别处。3米多是这样的一个收音效果。然后我来回的走动，有了这个设备之后，在户外拍一些视频就能实现第一人称的视角，然后别人帮助拍摄，自己就可以以一个主人公的身份吧，去参观一些东西。然后我向远走，看看最远的收音距离能达多远。而且它这个设备不知道穿墙能力怎么样，一会儿我会走到别的房间里面，然后关上门，看看还能不能连接到。现在我的距离相机已经达到了有几米啊？现在应该有个6、7米吧，是这样的一个效果。现在我继续往这个卧室里面走到这个卧室，距离相机的距离已经达到了有10米吧，是这样的一个效果。现在我走向客厅，已经实现了转换。现在我再去上厕所。在卫生间里面，同样也是隔了一堵墙，但是距离比较近一点。这就是长短距离它的一个实际的收音效果。可能在厨房里面应该会收的不是很清，断断续续，或许也有可能纯粹的是收不到，连接不到。毕竟距离比较远，应该是已经超过了20米的范围，而且是隔了几堵墙，连接不到也是可以理解。至少在户外这么直线距离的收音，应该还是比较不错的。好了，这一款设备就给大家测试这么多，这样的收音效果，这样的价格，你觉得怎么样呢？